湘江南车过花，对春风月红啦，多情总似我风流爱天下。谁知恨相逢，知己心有奇葩，要我拍弹去醉眼弯柔檐下，湘江北京过马。车窗老化，升降卡顿还有异响，千万别着急。这个专业的车窗润滑剂是所有 4S 店不会让你知道的秘密，因为只要把这个润滑剂均匀喷在车窗的轨道，升降车窗就会顺畅很多，异响立马不见。10来年的老车，经常保养也能像新车一样。不只是车窗能用，车门荷叶、铰链、门把手、卡顿都能用，不用去汽修店，自己花几块钱就能轻松搞定。家里有车的左下角，赶紧安排上吧。玻璃升降阻力大，升到一半就升不上去了。只要把这个润滑剂均匀的喷在车窗的缝隙，等它溶解一会儿，就能消除卡顿和异响。不光是车窗啊，电动座椅、滑道、天窗、轨道、电动后视镜、升降卡顿都可以使用。有了它，自己在家就能保养爱车了，而且价格便宜到姥姥家了。需要的家人现在点开下方小黄车，赶紧抢，价格简直跟白送一样，赶紧抢，赶紧抢！活了这么多年都不知道还有这种好东西，我是万万没想到它竟然这么好用。及下方详情购买吧。